睡着了。眼睛闭上。它打呼噜了。呼噜了，呼噜声这么大。你还是你的声音。这挡住它吞水。哦，它头好重，把它杀了肯定好吃。啊，骗你的！别舔我的衣服。嗯？后面这个牛舔我的衣服。它不是，它应该是认识你的，这样子好。它是会流泪的，他们说，牛是自己流泪的。哎，那只猫怎么这么胖了？最近吃得好。别人都在杀牛，然后它去蹭肉。